眉山市彭山区一女子患上罕见怪病，10年来每天咳嗽不止，身高也从1.5米变成1.4米。女子为何会患上怪病？是外界环境还是家族遗传导致的呢？这个怪病能否治好呢？这位女子姓白，已经40多岁了，大学毕业后就孤身来到成都打拼，从事销售这个行业。因为能说会道，情商在线，所以深受顾客们的喜爱，每个月都顺利拿下销冠，成为公司的一把手。更是凭借自己的努力，在成都买了属于自己的房子。他心中一直记挂着远在农村的父母，他计划几年后将父母接到身边照顾，一家人团聚在一起。但上天总是喜欢和人开玩笑，在他前途无量，对未来充满了憧憬的时候，他的身体却出现了毛病。一天早上起床，他感觉浑身虚弱，喉咙发痒，止不住的想要咳嗽。起初以为是感冒的症状，也就没有放在心上，随便吃了一点感冒药就继续上班了。但令人疑惑的是，